切知道没？这个单位不太欢迎小气鬼，几十万的现金放在口袋不用回。今天晚上就算有家宴不用回，八二年的拉菲生牛肉配上松露。你笑我是输，我也不要空腹。一条龙的炸弹签个名我都付。从锦州街口一路玩到中孝东路，年轻人的消费都往口袋塞。黄总太嗨，谁还蹲在角落讲电话应付太太？最好早点回家，这条狗太乖。酒色财气的台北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，新的小姐拉财妹。酒色财气的台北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，新的小姐尬台妹。拉财妹，拉财妹，拉财妹，要得拉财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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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得拉财妹，拉财妹。有人喜欢不会靠你。我们不说价，说价，敢问再坐下。